各位朋友早上好，欢迎收听收看时新网3月29日新闻速第一。首先关注新西兰，内皮亚的国会议员 Stuart Nash 表示，他在因为违反了内阁规定而被解除了部长职务之后，他所在的内皮亚选区将不会举行补选，因为他计划继续留任。在前段时间，纳什被解除了警察部长的职务，而在昨天，他又被解除了其他所有部长的职务。冷风给新西兰带来了异常寒冷的天气，特别是在南岛，而大浪已经导致了库克海峡所有的跨岛轮渡航班全部被取消。由于库克海峡的巨浪和大风，所有周三的轮渡都被取消，乘客和货运客户将被转移到其他的航次。Blue Bridge 表示说，从周三开始有可能出现延误和取消，并且他们将密切关注天气的状况。而今天周三早上，泰阿诺的气温为全国最低，为摄氏-0.2度；奥克兰的最低气温为摄氏13度，惠灵顿6.1度，基督城4.8度。一名男子因涉嫌在怀卡托地区发生的3起绑架未遂事件而被捕。警方在昨天晚上的一份声明中说，过去3天在 Paroa、Hunterey 以及上个月在汉密尔顿发生的绑架未遂事件，一名31岁的男子将于今天以绑架罪名在汉密尔顿地方法院出庭。警方说仍在考虑进一步的指控，并且继续为受害者提供持续的支持。国际方面的消息，美国田纳西州纳什维尔警方继续调查当地发生的校园枪击案。指28岁的枪手黑尔近年来从5间不同的枪店合法购买了7支枪械，包括案中使用的2支半自动步枪和1把手枪。而黑尔的父母透露，黑尔因为某种情绪问题曾经接受治疗。警方之前指黑尔自称是跨性别人士，并且以女性的代名词称呼黑尔，但是黑尔就以男性的身份在社交网站提及自己的工作经验。枪击案发生在星期一，一共造成了3名学童和3名教职员死亡，枪手最后被警方击毙，而枪手曾经在案发学校就读。法国全国各地的民众响应工会的号召，参加第10轮示威，抗议政府推行退休金制度改革，将退休年龄从62岁推迟到64岁。示威活动大致和平，但是部分地区仍然出现了暴力事件。内政部长达尔马宁表示，预计示威活动会对公共秩序构成非常严重的威胁。警方在全国部署了13000名警员戒备。虽然工会领袖呼吁马克龙政府暂缓实施改革，先让各方谈判寻求共识，不过政府发言人表明不会重新审视法案，但是内阁愿意讨论其他的政策改变。感谢收听收看新闻速递，我是梁峰，再见。